长时间没下一场透雨了，这小河啊，有的地方都要干枯了。剩那点水啊，一泡子小鱼苗。我儿子这来告诉我给他捞出去，要不这2天都晒死了。这一泡子小鱼苗全都晒死了，没有活的了这里。这太小了，这怎么捞啊？捞啊！这个泡子里还有啊，这泡里老多了。这是马舌子。这干2天都干死了。今晚预报说明天有雨，看明天能不能下雨了。这2天干的。对，你就捞，你就连撒的那么捞。这小河干的。这块还有点水，别小看这点水啊，冬天都不干。哪有鱼？那大鱼呢？不知道，我看了只是全是蛤蟆。我的天哪，这怎么都成他们的天下了？哇，捞条大的，给你们回家给你拿回家给你爸炖吃了。这要蛤蟆是不是抓一抓够你爸吃的了？这要蛤蟆得老过瘾。哇，又来一条！哎呦我的天，怎么这么多这玩意儿？这玩意儿没天敌吗？你看捞它那灶里还能摇摇了。那爬我脚上离我远点。看这往里进多少？哎呀，哇！哎，不少呢。哎呀，哎呦，看看，比我想中的多10来条有了，差不多。就剩这点水了。多大？还有一条，挺大。上货，找这一条，下去。哇，又一条。这个石头翻开能一扑篓的，加鱼加癞蛤蟆。看啊，哦哟，这家伙，哇，就是鲶鱼。快！哇，这么点水还有鲶鱼，上来哇！哪跑去？哇！哎呀！啊，这么点水还有鲶鱼，这小鲶鱼怎么整？放河，那你就得放河里了，你也吃不了啊。跑那儿一条。跑了，可造了你！哎，哪去了？这回不能再叫它跑了。哇，看这一桶，这要数个可老了。咦，抓回来小鱼放这儿，我们到时候洗衣服的时候，哎，看看还挺好。那条大鲶鱼，哎，换新地方了。往这跑。没事，放完它自己跑呗。哎呀，这些小鱼苗这要长大可不少。
呀，路虎看着了要抓啊！路虎的能抓着那条，可不，粘洗衣板里了。嗯，路虎说哪去了？行了，你俩一家吃一条得了。呀，看着了，又跑一条。